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你们老是问我什么申花、东宝这些空调出租房用行不行？这玩意儿有啥行不行的呢？马上就去装一台。顾客花1000出点头，在网上自己买的，咱们去看看吧。申花电器，这家伙和那个什么东宝啊，你就别问了，他俩是一家的，内机造型都一样。足球队这家伙还踢足球，你说你不好好造空调，你踢什么足球你？内外机。整体造型就是这样，硬屏的，5级能效，5级能效老3级，就以前没有这个1、2、3、4、5的时候，只有1、2、3，这就相当于3级。出租房用可以的，冷气、热气都有。其他不说，就这一点它做的还是比较好。它这个管子是足3米的，上次我跟胡师傅拿那个卷尺量过了，确实有3米，这还是可以的。那一期视频应该大家都看过。作为杂牌机里边，一般很少能给你用足3米的，一般都2米8，还有的是2米74的，都遇到过。这家伙属实是有点抠啊，这个还行吧，这个有个3米。遥控器就不说了，这家伙反正大同小异，大家用的都是这个玩意。空调装在这堵墙，然后洞在下面，管子不够长，等会儿还要打个支架。它这个原机管子用的是6个和9个的，应该是9点几。这是一台35啊，也就是 1.5P 的。至于你们说的什么能不能买，我觉得这玩意儿图便宜好像也行。它毕竟有冷气有热气，你就花了1000出点头，还要啥自行车？这家伙能用就行了呗。小哥，你这研究啥？便宜的空调好像是1分钱1分货，这家伙薄如纸啊！这招待，招待太薄了，用个了2年全炸。2年全炸，你计算过吗？2年炸，天气不好1年半估计就炸了。炸啥意思？它太薄了吗？都在外面开花了是吧？不管是薄了纸也好，给它炸好就行了。对，把它给它搞起来。格力美的接头要接好，接头。格力美的我估计1卷能做它这个2卷，2卷都有点少了，估计要做3卷。它太薄了。有那么夸张？没那么夸张，反正便宜嘛，薄点也正常。正常，是那个意思。要委婉一点。好，这个扎带好。对，就是妙，人家是计算过的，知道吧？这扎带确实不错呀。我跟你讲，这个扎带有韧性，3500以内无对手。啊，你看，3500以内无对手。这灯啥意思？你老灭我啥意思？他要灭我。OK， 就这样吧。我感觉它这个设计有个小螺丝，跟上了大品牌的步伐，相当好。还这个有一个小洞，直接穿过来，这地方维修方便。以后假如要保养干啥，朝这边一挂，小个铁丝扎起来。这你别说这个螺丝了，有的厂家的这个它没有螺丝，顺指管轻轻一掰，嘣儿弹起来，什么玩意儿？那是脑残设计师设计的，是吗？看一下，这小哥好像也变帅了嘛。有这个螺丝好，讲句实话，这多一个螺丝，那有没有螺丝？你掰这个管子，有的时候往上一翘，嘣，这玩意儿就弹起来了。这个没弹起来，一个螺丝就把它拿捏的妥妥当当的。便宜归便宜，做工还可以。你这一吹吧，等会儿人家找你这，我的妈，这1000出头的空调让你吹的神乎其神。可以，不能瞎吹，正经，知道吧？还行，便宜是吧？别瞎吹。加油干，好好努力，啥都有。你这说的申花老板都不相信了，我这空调有这么优秀吗？回去晚上睡不着了你就完了，知道吗？找你谈话，是不是发个奖金给你谈一下这块来事哦？我差他那点钱，我一天3、5万收入，我那个鬼。小哥服务到位嘛，现在都包了。做事一贯都是这样吗？那不错，不得表扬这一点。申花老板这辈子都没想到，我的妈，他的空调居然还能被人家把线都包了。太优秀了，那遇到我真是上辈子积德了。这话讲的没毛病。耶，我就敢说这个话。他这空调，谁要是有给他包线的，找出来的，我给他点赞。俺估计这辈子都没想到，我的空调居然还能有如此高的待遇。值得表扬，值得点赞。头子给他扎一下子，马上要穿管线了，防止灰尘进入。过劳，他那扣子深，好挂。内机造型还行，反正也不好看，也不难看，就那么回事。这空调外机现在多重都没有了，重量都没了。马上接外机，这种定频的直接排个空就行了，不需要抽真空。这是定频空调，22制冷器，排空，4个机，
大概制冷16度，照了没？哟，来了。哟，这小噪音还是玩儿过的呀，可以，没啥噪音，风噪有点大，压缩机没啥噪音。躲起来，盘卡有你在下面，塞一下，服务要到位，知道吧？那是肯定的。做人要有底线。有底线，啥底线？噪音好像还好啊，就是风噪有点大，压缩机也正常，多多少少谁家空调还没点噪音？我发现这些便宜的空调都有一个共性，内机风是真大，这家伙，你这什么美的格力海尔你都不如这风没有这个大，我这家风，我感觉赶上电风扇3档的风了。空调我们装好下来了，至于这空调值不值得买，我觉得如果是你在外打工，如果工资确实没那么高，我觉得这空调还是可以买。你毕竟让你花个3、4千买个什么美的、格力、海尔，确实我觉得对于打工者来讲有一点点那个多了，价格确实有点多了。但是花个1000出一点点头，在这种自己的小出租屋里边用这空调，其实大多数还是舍不得用的，也就夏天用一用，夏天那2、3个月。买这空调也行，毕竟有冷气有热气，能对付过一个夏天也是非常完美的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